就在本周，两年选一次的精英女神揭晓了，宋茜高票当选。随之而来的就是质疑，说她不配。首先是另外一位落选的艺人谭松韵的经纪人手滑点赞了一条内涵宋茜得不配位的微博，树欲静而风不止。接着就是网友们对宋茜演技的质疑。要说历届精英女神里，至今一共出现的八位，2006年第一位精英女神刘亦菲，随后是李小璐、王珞丹、刘诗诗、赵丽颖、唐嫣和迪丽热巴。这些演员虽然不一定是演技标杆，但是至少都是有代表性的小花。而宋茜曾经是公认的综艺女演员，严厉一点说，曾经是演技灾难。表演的残酷真相，早为早就说的又准又狠。演员很残酷，他需要天赋。你天赋高了以后，别人觉得你怎么这么容易就做到让我们动容动心呢？但有的演员费了死劲了，观众也是雷打不动，不为所动。所以这个职业它有一定的先天的这种要求，就跟歌手，你妈怎么把你嗓子声子唱出来歌这么好听呢？你说这能怪谁？而宋茜演技的问题是费死劲去演，生怕观众感受不到，结果观众都被雷倒了。1987年出生于山东青岛的宋茜，在2012年第一次扛起女主角的大旗，一出场就是瞪眼大法。而且今年入围的还有实力战将江疏影、李沁。今年江疏影有很多部剧播出，还主演了大热剧《三十而已》，却在这个评选中陪跑，排名倒数第一，着实让人意外。这座城市充满梦想，也充满诱惑。你去火车站，去机场看看，每天有多少人来到这个城市想要扎根，就有多少人走。所以我们只能拼命地往下杀。所以宋茜能否配得上精英女神，自然就引发了激烈的讨论。能拿下奖，是对艺人在两年内作品和人气的认可。不过既然连代表作都没有的虞书欣都上榜了，大家也不必对一个电视节的奖项过于较真了吧。其实每一次的精英女神评选都会多少惹来争议，比如2010年王珞丹赶上了第三位精英女神，却被全网评为有史以来最土的精英女神。而这一次宋茜的造型也同样接到了一波吐槽，网友表示这一套造型暴露了宋茜所有的缺点。眼尖的网友还发现，在本周的颁奖典礼上播放的历届女神宣传片中，单单没有了李小璐。当年李小璐主演的《奋斗》有多火，不必多言。骂人不带脏字儿，骂他只吐白沫。呸！呸！杨晓云，你这人来疯，什么时候犯不行？你非敢离婚时候犯？怎么了？怎么了？我就喜欢在我贩子面前犯。打住！停！你们俩都……遥想当年。李小璐可谓是演艺界的宠儿，三岁出道，十七岁获得金马影后，成为迄今为止最年轻的影后。与贾乃亮结婚后，二人成为娱乐圈中令人羡慕的一对，还生下女儿甜心，三人其乐融融。我一直说，我像一朵云，飘来飘去，没有安全感。自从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我变成了一粒种子，踏实地埋在土壤里生根发芽。谁知不久李小璐就爆出了出轨丑闻，出轨视频爆出后，观众们大跌眼镜。贾乃亮一开始十分相信李小璐，在直播中告诉网友老婆做头发去了，而后得知真相的他在社交媒体上表现得十分伤感。与贾乃亮离婚而且被封杀，对他的影响十分深远。传言他想上乘风破浪的姐姐，结果被拒，而后又被央视和芒果台打码处理，之前获得的荣誉也人间蒸发了。说起这些演员们，因为出轨、吸毒等丑闻，比如罗志祥、吴秀波、高云翔等造成较大社会影响的男艺人们，如今都已经没有了镜头。女艺人如范冰冰、李小璐也一样复出无门。同样是在本周，第27届华鼎奖在澳门举行，范冰冰作为压轴嘉宾出席红毯，因为偷税事件她沉寂了很长一段时间，随后她不断复出，不断被否认，但是还是没有放弃。
据悉，现场嘉宾并没有意料到范冰冰会出现，表现得十分惊讶。有消息指出，颁奖典礼上，她将为获奖人士颁发重量级的终身成就奖，而范冰冰对此亦是十分期待，在采访环节爆出自己与华鼎奖的渊源。谁知在晚会接近尾声时，她突然接到通知，不用上台颁奖。范冰冰十分无奈，据港媒所指，面露不悦，随后离开。最终奖项照颁，只是颁奖嘉宾改为了由他人顶上。小编不禁感慨，娱乐圈真的是风风雨雨，变幻莫测呀。